家好，欢迎来到梦想剧场。腾讯即将推出的大型古装剧《流水迢迢》引发了粉丝们的热烈期待。这部剧由古装男神任嘉伦领衔主演，他在剧中饰演男主角魏昭，一个拥有双重身份的复杂角色。任嘉伦以其精湛的演技和迷人的古装扮相，早已在观众心中留下深刻印象。其主演的《大唐荣耀》《锦衣之下》和《周生如故》三部曲都成为了经典之作。若非《天机之白蛇传说》因禁播未能持续热播，任嘉伦在古装剧领域的统治力将更为显著。当年这部剧季均播放量几乎达到1个亿，热度极高。尽管现如今仙侠剧泛滥，但在当年它的火爆程度令人难以忘怀。任嘉伦此次回归古装剧，依旧具备强大的吸粉能力，国内外粉丝对他的期待值空前高涨。他在新剧《流水迢迢》中饰演的魏昭，真实身份是岳洛城少城主萧无暇。为了查明家人被害的真相，他忍辱负重，从小被送入梁国，忍受万人骂名，只为复仇。剧中，魏昭从满身是血的少年奴，成长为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重臣。尽管在众人眼里，他是不择手段、心狠手辣的佞臣，但任嘉伦的精彩演绎将这一复杂角色诠释得淋漓尽致。本以为陆毅已够狠，没想到魏昭角色上来就是给女主一刀，果断无情。然而，再无情的人也会遇到意外。李兰迪饰演的女主，一个初出江湖的少女，意外打乱了魏昭的计划。起初，魏昭以为她是奸细，没想到她只是一个单纯的女孩。两人从怀疑、误会到理解，相互吸引，再到虐恋，最终相爱相守。任嘉伦的新剧多数都是虐剧，《流水迢迢》也不例外。预计观众届时又要备好纸巾。除了任嘉伦饰演的魏昭，徐正熙饰演的男2号裴炎也备受关注。裴炎虽然已退圈，但手中仍有多部待播剧。他因独步天下中宇文护一角为人熟知，被称为叉腰护。观众期待他在新剧中的表现，与任嘉伦的佞臣角色相得益彰。裴炎对女主也有感情，但更具利用性质。前期对女主毫不手软，在男主和男二的手下，女主实在太惨。然而，随着剧情发展，三人从对立到放下私人恩怨，共同对抗梁帝，实现守护月落、建立庆明天下的愿望。流水迢迢预告片和杀青特辑播放量超高，获得一致好评。据爆料，该剧预计在9月正式上线。任嘉伦和李兰迪的精彩演绎，加上徐正熙的加盟，令观众对这部剧充满期待。让我们拭目以待，共同见证这一精彩大戏的到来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、留言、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